想很多人啊都在猜测底部，但是抄底这件事呢，我告诉大家啊，尽量少做，因为底部特征呢往往都有极度的悲观情绪，但是大家抄底呢往往都是带着乐观情绪去进场的，所以大多数人啊确认的事情呢反而是错的。那在这里呢，我分享三种实战方法供大家抄底的朋友们可以去参考。第一种呢，就是画趋势线来判断底部特征，特别是在股价下跌趋势当中找到股价临近的两个高点连线，那这条线呢就是下降趋势线。当股价啊出现了突破趋势线并且没有回踩破位的时候，这就意味着下跌趋势告一段落，趋势发生逆转，企稳信号呢出现，也就是股价的底部了。第二种呢，就是用 MACD 底背离形态来判断底部。那如何判断股价是否出现了底背离的特征呢？这里呢就可以通过啊股价新低，但 MACD 指标未能够出现新低来判断当下是否出现低点。股价跌破前一个低点，但是指标不跌破前一个低点，那就说明了主力呢并非想让股价下跌。如果说主力想让股价继续下跌呢，盘面的股价和指标都会冲出新低，那这两种情况的差别就在于此。第三点啊，就是用股价是否连续破低点来判断。当股价下跌反弹的过程当中呢，二次回调没有跌破前期的低点，并且是可以发现下方的量能出现了缩量的信号，这里呢就能够辨别是一个近期的低点了。如果说继续下破前低，那么就要继续等待。好了，上面的三点呢都是实战当中大家经常会遇到的，并且呢不难理解啊，大家可以收藏多看几遍，抄底呢就更容易了。我是菲菲，关注我 A 股你莫愁。